住手！我的天哪，你在干嘛？我在捡杂草啊！你刚才不是说不碰花怎么都可以吗？这些都不是杂草树中的胡萝卜。一个猪队友还没摆平，另一个又好心为他喷洒农药，浓浓的烟雾让小猪和鸭子不停咳嗽，眼看自己的苹果也要遭殃，小猪连忙跑上去制止。这东西对身体有害，你不知道吗？喷的是杀虫的，不是杀猪的。猪队友的名号真不是虚传，可兔子被赶走后，鸭子又来添乱。这个又大又红的怪东西不是虫子是什么呀？那是西红柿。原来这个大虫子叫西红柿。我的西红柿，我消灭了好多西红柿。面对两个好友的热情帮忙，小猪不知如何报答他们，只能挥舞着铁锹让他们赶紧离开，否则他的菜园子就要被祸害完了。可兔子非要帮人帮到底，还要修剪一下苹果树。这时，一个来路不明的婴儿掉进鸭子怀里。大家十分奇怪，苹果树上怎么会有人类宝宝？只听树上稀稀疏疏的